猫哥想起自己曾经泡妹的一些糗事，因为那时候猫哥还很腼腆，脸皮没那么厚，就是被喜欢的妹子拒绝之后，猫哥会很伤心，可能伤心一两天，有时候会很久。但是后来脸皮没那么薄了，脸皮非常的厚了，那不管妹子是拒绝猫哥还是接受，猫哥都觉得很正常，没有什么情绪的起伏了。大家有没有这样的经历？